这是好比的。那可以满足你后面的这个，你说的这个是没问题。那你前面的那个呢，肯定也是我们在调制中嘛。调制中呢，我就这么把你资料寄给我的，按的多少我就全部给你寄过去了。没有，因为这还是我那个这个过来，那个一样的。灌胶模具，以前怎么灌的嘛？以前跟以前不一样的啦。以前那么多你怎么搞的嘛？这个好了吧？这个要不要改？还可以啊，这样。等一下吧，老板。